嗨，大家，我是老 K， 欢迎收看《环游世界真人秀》频道会员开放咯，不管喜不喜欢，先帮我按赞跟订阅吧。前一集带大家体验全新2024吉隆坡新景点，这集带大家2024吃爆吉隆坡必比的美食，不要忘记追2023两支系列影片哦。那就开始今天影片啦。嗨 guys， 我是发叔老 K， 各位，我现在人在马来西亚吉隆坡，今天要带大家吃爆必比登系列第二集。去年的时候有做了一集，也是吃爆必比登系列。这一次呢，2024我又来了吉隆坡。这一次我会选去年没有吃到的店，再加上今年新的必比登系列。一票上片的时候应该啦，台北吉隆坡来回票价有机会来到2800到3000台币，比高铁还便宜。台北高雄都可能没这么便宜了，为什么不来吉隆坡吃吃喝喝？当然票价里面是不包含行李，但我必须说，如果你只来吉隆坡4天5天。这么热的天气，其实不包行李，除非你买伴手礼回去，回程加行李。来的话，我觉得是不用加行李就可以10000元玩吉隆坡，你相信吗 ？Let's go！ 第一家来吃早餐是我们的 Uncle Baba， 应该是这样念吧？这家是去年我的遗珠之憾，你看哦，这边他2023年也得了，然后2024年又得，然后他是从早上7点就开始开，所以可以把它当早餐第一餐吃。好像开到晚上，但我们就开吃呗。一进来店里面的风格，复古风啊，看一下它的装潢。哇，现在一大早没有什么人，因为今天是平日上半天。那我们就来点餐呗。有什么推荐的？啊，拉沙啦，米香啦，或者是椰浆饭啦。米香是什么？米线。炒米粉，然后有一些酱汁。最好吃的拉沙吗？这三个。那我来个拉沙好了。你要什么面呢？面米粉和那个综合，可以面米粉，面米粉。然后有喝的没？这些呢就是本地的咯，比如说咖啡啊，还是薏米水啊，可以试一下冰沙。我看冰沙不行，这一大早。这家有卖卷豆，7块马币，但这个我应该一大早没办法。或者特别的咖啡啊，摩卡拿铁那些，或者是果汁。There is no sugar， 谢谢。OK， 不客气。来喽，上菜了，开吃面跟米粉的综合版。我是喜欢吃综合的，因为综合可以吃到两种口味，面跟米粉口感更好。我先来喝一口它的汤，我刚闻到那味道超香超浓。这个会辣，拉沙味很重。不敢吃辣的人，我觉得有一串小辣。来喝一口茶，刚被呛到，好喝耶，很香。这茶其实在马来西亚怎么点，我觉得通常不会太冷。试看这个是腐皮吧，还是什么？像油豆腐里面吸汁。我吸的那个喇沙超香，上面它的青菜是放小黄瓜，小黄瓜是蛮清爽的。我觉得这小黄瓜是可以综合，因为毕竟喇沙味道比较重，除了面的口感，还有米粉的口感，再加上小黄瓜的脆度，所以那口感层次就很多，很丰富。这是什么？喇喇，我很少吃到里面有放这个喇喇的，我是蛮鲜的蛋。那小碗一份是11.5块马币，加10%的服务费，所以大概12块马币，80多块台币左右。等一下看结账加这个茶账单多少钱。刚吃到最后，有发现一只虾子，虾也算新鲜，但不是特大只。把汤喝完，完食。好了，刚刚结完账，总共是16.3块马币，台币大概就是110块左右。先来评比面的部分呢，我觉得它鲜甜味不错。你说有没有到特别很有特色？我必须说，因为其实必比登系列就是吃小吃系列嘛，那我觉得它这一家就可圈可点。你说有到很特色，觉得是没有到特别特色，但你说好不好吃，我觉得是不错吃。另外，因为我真的是吃不下，今天要吃好几家，所以我没有点它的拉西拉玛跟它的一个炒米粉吧，还有它的卷豆。我刚才又看到它有薄饼啊，其他就是其实只要你在街头路边摊看到的小吃，这一家它把它综合起来，什么都有卖。假设你今天是时间有限，想要一次吃很多的，那你们一群人，两个、三个人。我觉得一次在这间店点完全部该讲的这几个特色料理，你其实可以省下很多时间。我个人看他们做的这个料理，我觉得不会太差，因为毕竟也是得了米其林必比登，价格我觉得也算落在尚可的价格。好啦，那第一间店就这样推荐给你们，我们下一间店见。我刚才走着走着，这个路边的 roti 感觉很赞，
然后这边感觉是咖喱汤吧，直接在路边吃起来。第二间店距离第一间店走路30分钟，我选择用走的，因为等一下是吃，先卖个关子，等一下是吃饭类的，我觉得我现在再去直接吃我会死掉，所以我中间用走的当运动。我们第二家必比登是南香正宗海南鸡饭。那怎样海南鸡饭呢？很屌，它已经连续2年获得必比登的殊荣。啊，这边有写，源自1938年，到现在几年？86年，哇塞，真的厉害。好啦，我们就进去点餐喽，带大家看一下菜单有什么。哇，这边有 top 10， 配比这个烧鸡哦，原来有海南咖啡烤面包、生熟蛋为主，那海南鸡饭是后面才有名的。好，那就点海南鸡饭喽。其他你们想吃的也可以来吃，烤吐司也不错。我刚才私心很想吃这个咸蛋黄，56块台币。这个糯米鸡也很想吃，它也是56块台币。那这边写怡宝哎，为什么是怡宝点心？这家店该不会是从怡宝开的、啊？看起来也好好吃，生蛋吐司超多的。那饮料的部分，你看这杯咖啡一杯大概30块台币左右，还有两个，一个是这个脆皮的吊烧鸡，然后一个这个是招牌的菜园鸡，这就是一般的。脆皮看起来很好吃，另外写煎蛋是1.5块马币，10块台币，免费续份面饭，很赞的，让你吃到饱的概念，有点想点这个，不然它这个好像才是正宗。我进来了，我已经去问店家说我要点餐，我就开着镜头让你们看我多久才得点餐。我刚才走过去，他就叫我 hello hello 坐下，不知道。我不是说，就是他们结完账，他先去说人家吃完了，不是应该先来点餐吗？ OK。你们这个跟这个哪一个比较多人点？是看个人口味。你们这个比较多人点，还是这个比较多人？还是他有这个比较多？哦，那我一个这个。哦，刚刚店家有说，终于来点了。这个是这两个鸡不能拼，如果能拼的话，我觉得应该很赞。他说这个拼这个烧肉，他们说也蛮多人点。那我现在就只想吃鸡，所以我就点了这个。好了，开吃啦！这个旗子我觉得蛮可爱的，但后面忘记改了，应该是印太多。它这还是2023，它已经拿2年了，这还是2023年的。先吃一口饭，饭 Q 弹，蛮香的，然后咸味也够。吃个肉，先吃原味的，肉再加这个酱，这酱有点偏咸，肉加辣椒，这辣椒很赞的，建议加，这辣椒好吃。这辣椒必加，加在一起吃，我觉得味道有被提升。还要给几片小黄瓜，还要敷一碗汤。吃完了，理性叫我理性，我刚才吃超不爽的。我先谈论态度，你做一个餐饮服务业或任何行业的服务业。其实我刚才进入的时候，我说：“哎，不好意思，请问那个这边点餐吗？”我原本以为是老板没办法讲话，那就算了。后来发现他跟他同事有在讲话，切鸡肉还是怎样，应该是老板啦，我不确定，比较老的一个男人，他直接就比，然后叫我直接比那个座位，超没礼貌，我真的觉得超没礼貌，很没有对他人来讲，我觉得没家教。你可以说：“哎，不好意思，你座位上等一下。”如果假设他们今天在忙，那我觉得你没跟我讲，那真的也就算。刚整间里面啊，就才2桌客人，这个服务态度我不喜欢了。我不能讲说不喜欢，我不给过，我直接不给过。好，再来讲吃的，因为不给过，但吃的好吃也是可以。但我要说他吃的米饭我喜欢，因为是 Q 弹的，然后那个香味蛮足够的。然后你不加酱，其实那个米饭的口味也蛮重的，我觉得蛮喜欢的。那至于肉呢，肉我不确定我点的鸡肉的部分，因为他们应该没有分就是部位，但我觉得我点那个部位不知道是原本他们就是做的比较柴比较干一点，还是刚好我吃的那一块就是比较柴比较干。哎，这底下如果有吃过这家店的，可以就是在底下帮我留个言，我看你们吃的时候是遇到什么状况，肉偏干偏柴，不是我喜欢的口味。然后再来就是汤，觉得应该是用鸡弄出来的汤啦，因为那个汤是有鸡的香味，里面其实可以放一点萝卜什么的，因为它完全是清汤，真的只有汤而已，所以这一点也让我觉得，嗯，
跟我想的不一样。海南鸡饭是总共快130台币。好了，这家你们可以看自己决定有没有来吃，毕竟他得2年米其林，一定有他的原因在，可能我刚好吃不出来。我们下一家店见。那一家鸡肉店一直往前走，有无厘头拉拉饼的对面。这间我还没吃过，因为还要再等一个小时，我直接时间来不及。但它一只才2块马币，14块台币。你看这个有那个茶泰茶，然后海南咖啡口味，然后最右边是澳洲巧克力，然后这个是什么？烧肉是什么？完蛋，我英文不够好。这个是红毛榴莲，超酷，我从来没看过。照片看起来很像世家，听说他们是亲戚。有没有大马观众底下跟我们说？这个我觉得应该是不错的小店。昨天晚上我来过，刚好老板休息，现在他还没准备好。现在几点？11点半，所以大家可能12点半1点来，应该都可以买得到。有吃到的在底下跟我分享到底好不好吃，我是真的很想吃。我假设还有的话，我应该会吃两个口味。我想吃那澳洲巧克力，还有泰奶口味。好啦，我们下间店见。我们下一家米其林必比登，如果能当老大，谁想当老二？这句话没有错吧？但是我那天在洗衣服，前面这个是我送洗的洗衣服店，然后我经过的时候，我就看到了一家。怎么有招牌叫老二？老二潮州菜，它竟然是2024年米其林必比登，而且在我住的附近，所以我决定要来一探究竟。走吧，进去吧。哎啊，怎么推不了？啊拉啦，傻眼。啊，你进来。啊，看一下，这可以拿甜点吗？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潮州粿条，那我这边先跟你们推荐好了，你们可以点这个，然后可以点综合拼盘，我看很多人推荐这个。鸭肉也可以，后面的菜很多人也都有推荐，就看你们喜欢吃什么。自己点了，我的肚子快爆掉喽。海鲜粥我昨天本来也想点，但因为卤的这个是比较特别的，所以我就想试试看这个，试试看果汁，他们叫果汁哦，潮州果汁。柜子自己点。This one, I recommend. OK, 这边有虾米、冬菇、肉松，其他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这this is sweet. Sweet, yeah. OK. 然后这边有黑芝麻。Sweet. 我先吃这样，然后等一下我看要不要再吃这个。啊，这边的话一个就是你看2块马币是45块，然后再加水，他们这间餐厅有水，这个都要73，大概30块以内。这个好像我印象也很多人推芒果格沙格，这好像也是他们名产。好了，我们去吃呗。大家看，正宗了，全满，因为我一个人，所以他给我了一个算这个算什么位置啊？就面对大门口，后面一个小桌子，运气好。先来吃，他这个贵，他刚才在那边虽然自己是拿完之后，但他会帮你加热微波，我猜应该是微波啊，应该不是蒸，应该是直接给我进微波。我先吃一个原味了。我在抱怨，阿米香然后贵很 Q， 但我觉得可能因为微波，它的 Q 弹度没有像，可能要放凉一点再吃会更好吃。沾酱试试看，芋头很香，很 Q 弹。哎，这个贵我推荐给你们，重头戏的咸的潮州果汁。先喝个汤，很香哎，很像那个卤味的汤汁。不会汤汁，但是它是可以喝的。那这果条超 Q 的，很少你用这样煮的才能 Q， 那真的厉害。煮的通常比较烂一点的。你刚才点完之后，我有点后悔没有点它的，就另一种那种综合版。综合版应该是2块2块2块，我每个都可以吃到，后悔。豆腐先吃。哇，它卤豆腐很像卤百叶，口感跟你讲的豆腐有点不一样。我觉得它比较扎实，很像油豆腐的概念。沾点这个辣椒看看。有人后，我刚看到旁边其他桌都有点粥，那粥应该也是厉害的。然后点那个是卤的鹅还是鸭还是鸡，我有点不确定，应该是卤的。那我们就下一家米其林店见。讲个小插曲，老板就说：“你哪里人啊？”我台湾人。然后就说：“晚上那个你们台湾的大使馆会来吃。”然后就说：“啊，不是大使馆，你们是办事处。”对，我跟办事处是有渊源的，因为去年不是被诈骗，然后就是我去办事处，应该是就那几个长官吧，我猜，因为办事处人不多，反正台湾的办事处都会来吃的餐馆，我有真诚的推荐，这一家可以给锅啊，我们下一家店见。
这一间是有名的海鲜型，是卖鱼的，是哪一间你们知道吗？海卡郎，真的叫海角人，直接翻译。这一家它在 TRX 后面，后面这是一个目前吉隆坡最新最大的 shopping mall， 等一下要去逛。好，那我们进去先吃呗。他们人工资多的，然后这边海鲜都是活的。用餐区唯一缺点就是没有冷气，偏热。那应该看得出来我很紧急，因为等下就赶飞机了，他来不及了，快疯掉！今天连吃好几家，太赶太赶。一家海角人也是连续应该至少去年有得，我不知道前年有没有得。然后他算新的，应该才一两年、两三年新的店。哦，很香哎，哇，这个汤头很赞。好啦，直接开吃了，很大份啊，这感觉可以一人半。我刚刚闻到酒香味。海鲜味是有加芋头吗？我看没有看那里面的成分，因为太赶了。我跟他说可以赶快上了啊。它叫奶汤芋头米粉，没有没有，抱歉，是奶汤鱼头米粉，不是芋头。奶味很香，但有点偏咸。我觉得有加米酒的味道，不管有没有加，但是汤头有那个米酒味。吃个它的米粉，干超热，真的超热，我快疯了。嗯，不错，米粉是酥弹的炸鱼，这是一个原味炸鱼，炸鱼很酥脆，鱼很酥，放在汤里面。他把鱼放在放，是因为怕那个鱼皮大的软掉。泡汤是也好吃，可是要小心，因为毕竟你在喝汤吃面，如果在吃鱼，怕有刺，危险。除了很热以外，我觉得这个可以。但我刚才太赶，看我额头喷汗，基本上外酥内嫩。他们这样，不知道听不听得到，因为后面的风扇声有点大声。32度高温喝这个汤，我觉得要在冷气房。他们真的有赚钱的话，改开有冷气的地方，超热。这一碗税后应该20块马币不到，140左右，可能更便宜一点。觉得要有冷气，增加它的美味度。它好像靠凌晨一两点，不错，这个亏。好了，各位，米其林必比登吉隆坡算第二站，因为出了两次嘛。那这一次五家评比有一家不是必比登的情况下，那就是 TGS 那个印度料理。总 total 我觉得2K 必比登排行榜四家了，算五家。我的心中第一名是从第三名开始好了。我的第三名是两个 TGS 那个印度，那个叫阿纳爸爸。阿纳爸爸我可能排在3.5，因为它其实融合了各种就是在地的街头料理，我觉得它这一点是很棒，美味度不会差，绝对不会差。所以如果大家想吃综合版的，这个可以，他们并获第三名。第二名是老二。定的老二就是老二，其实很好吃啊，但因为没办法，第一名是海角人。第一名我最后刚才吃的很赶，但它的那个汤头我觉得很鲜，我喜欢的那个奶味很重，但有点咸对我来讲。但再加上那个炸鱼，那个炸鱼其实炸的酥脆刚刚好，我真的很喜欢。如果比较起来的话，也可能是因为新鲜的口感我没吃过，它刚才有个喇喇我很想吃，但我真的吃不下。我刚才跟米粉剩一点点，我真的没办法，我真的尽力了，因为今天一次拍4家。好啦，那这就是这一次吉隆坡必比登系列第二站。那如果喜欢这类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我们下个城市见，拜拜。下集带大家2024玩爆冰城，这边太有度假松弛感了吧？我们下集见。